蔬菜的营养价值十分高，用来煲汤就最适合了。煲完之后，除了有汤饮，还会多了一碟丰富的配菜，最合一家大小。煲这个汤的材料包括芹菜、红萝卜、西兰花、豆腐、蘑菇、洋葱、香草、油、盐或者鸡粉、花椒粉、水，集齐材料就可以开始煲汤啦。首先将油倒入锅入边，放入蒜蓉和切碎了的洋葱，用中火炒半分钟，再将切碎了的蘑菇和西兰花放入去炒一分钟，之后放入切碎了的芹菜和胡萝卜炒半分钟，之后加入水再转大火，水滚之后加盐和花椒粉，最后加入豆腐，滚多一分钟就可以完成了。